看着还往外堵，我就大概扫眼开个玩笑，你还堵，然后还想新计算哪边去了？你们家是不是你理财？不知道，不是账户是你理财。我不理财的，你是不理财吗？你们家钱是吧？这个数字没有比较敏感，我就不敏感，不敏感。我就不管这玩意儿，我哪里管？我自己这个如果跟我上这个刷卡，什么时候还就卡我也不知道的。而我家里的东西都是你拿人挣钱，东西我放哪里我都不知道的，我就要找我老公，我要养这个。可以很幸福。有的你那份是我也不知道。你还清楚计算哪去去走去哪儿了？感觉像查你老公的账户，查得很细。我对我男人都没怎么看。里外有还，文总，叫里外有。他查太细了哦。那个转到另外一张卡去了是吧？没错，还可以再继续玩很多个国家哦，这个费用。你跟进他就行了。你想推销那个旅游业，跟进家人。这样子抢很多的客人。其实导游不是经常是可以发的吗？有可以发广告，但是不能抢很多的客人。是吧？我们每走个团，那个导游方发，然后我们就有资源就看了这是哪个好地方。这还叫抢客户？你发吧，你走的可勤了，这2年里找到工作，他都是在那溜的，是这样子的。了解，我们都一样。什么时候才上班呢？这个很难讲，你这个就像老婆就说，你就是老婆家里差一个男人，你老婆压力也很大，你不用说实话。这刚下岗就会哪里能上班呢？你这个压力什么时候才上班？意思是他还能再去玩多少次？不是，我感觉你们做老板的，压力挺大，笑死了。特别现在的我老公是完全没压力的，他娶到我的话，他现在的技术不到也不到我哎，可现在这个迪拜团最近是跌了很多的价钱。那现在的变现，因为是便宜好多，跌很多，我知道。我们之前8800还没你这个那啥呢，还有也有船的，我一看加了个船呢。费用也是机票费，这样往返的机票费用。就光顾个机票费用。对。那酒店呢，相当于是阿联酋这没办法，现在为了让它运营，让它流水走了，是吧？设在可以先做。这个已经够亏吗？我以为国家不推点了。那旅行社推这个干嘛？推的时候呢，让自己少赔一点。这样子的。对。我知道之前的也是靠别的，但是说价钱是便宜好多。那就看我就是我们那个就是打仗后面的这是手个船吗？我们家是没想到，我们在前面走了2个银行，说一个行业干一辈子，除非黄的海鲜。对，银行产线就是从航线来看路，大家是安全，他觉得 OK 了，安全了，可以继续收客了。结果上了飞机还想说谁他妈说了，在圈里说的飞机空的，随便躺的。我们上了一个很满的，因为是我那个导游他发的，他走他是前面他走的嘛，他就是说他给我们发照片说整个航班豪华航空空的，啊我们一听也行，上来了也行。这个航班就是为什么？哎，他这个如果突然说不打了，然后伊朗会一下子马上发布起来。伊朗之前有，你们家有伊朗线路吗？之前？我们家没有伊朗，之前也没有的。之前10天其实也就1万块钱，也没走后悔了。但现在打完仗不知道。现在的话，是啊，我看看战后什么样子。我只要说不打就行。没准儿到那儿导游也说，你不看到是面目全非，其实呢长了一个角。谁敢去伊朗？他如果说停战之后的，对，那是伊朗，只要说一声说降价，
看起来是12时。离镇区可能有点。到礼拜中心，现在他在礼拜中心，没出来，他可以说礼拜的时候跟他说，他必须要经过。就说我们阿布达比去这个嘛，他一个去那个叫什么？阿娟，係我哋去嗰個叫咩地方啊？拉斯海馬，啊，拉斯海馬，我是不是往霍尔莫斯方向走啊？拉斯海马是不是在阿曼呢？阿联酋，啊？阿聯酋是。阿聯酋啊，那有阿曼啊，我哋去嘅係屬喺近邊嘅地方。拉斯海馬，我知啊。拉斯海馬是不是往霍爾莫斯走啊？是沙加，我哋而家仲喺迪拜。迪拜後日啊嘛，我哋而家仲喺迪拜。啊係啊，而家係迪拜啊，現在還在迪拜係啊，我们不是阿布扎比吗？阿布扎比，昨天那裡就是阿布扎比啊，好像今个礼拜去那个阿布扎比迪拜省、拉斯海姆省，它就相当于中国的一个省。它是7個州角国其中的一個拉斯海馬，就是说我们去拉斯海马要经过迪拜，對那我们昨天是另外一个地方，對。那这个有点安排不太合理。不，如果是这样的话，我们一样还是要去阿布扎比的。因为我们从迪拜过去的，从迪拜飞的，一样你还是要南北的。我们先去哪里？对呀、我现在是往先把阿布扎比走了。我现在往北方向是吧？你为什么东南西北不那是不是往霍尔莫斯走？往斯坦下？差不多那个位置。那不是往北方向？反正我现在我现在拉斯海马的哪里？我也不知道拉萨马在哪里。他很喜欢本区，他也是会做饭，也是他自己身边有给我找，我说找个杯子，找什么沙加、迪拜，这几个都是阿联酋。往斯海马去打磨。你定位一下拉斯海马就行了。拉斯海马。海姆，你就打拉斯海马就可以了。知道了，拉斯海马怎么形容的？哪个拉哪个？他是到就是前面这个嘛，就是还有哪里？还有马小，就是在这个前面呢，慢慢的前面，就是在这个位置。就是往北的，赫尔木兹，很近了，越来越近。就是往霍尔莫斯方向。那里是战区，他说。去战区。那很远的，那打得远了，炮弹的话直接就过来。哎呦，这么大个国家，就打了一颗过来，打到你头上了，你买彩票吧。我不是打到我头上，我爸打到我头上。这个就是加沙了，就是罗宾国，加沙地区。我们应该是在这个。其实这里就3个国家了。阿曼的啊，就在隔壁。和谁赢？我们也是一样的，哪种？
活，让你充分领略这个风土人情，让你学会跟当地人打交道，是不是？更深入的跟阿联酋人民交流。这个解读也不一定高的，这叫觉悟，是吧？对，高度不去高度，别解读。你看2、3都不管，自己下。行程的路线真的是好几个城市。最近最高去哪里吃？对呀，你要介绍几个吗？就是哪条街可以圈个范围。对。像老师考试画下重点。但是呢，也没有在那个你们讲了吗？但是呢，旁边那个有，但是呢，也没有在那个锅里面呀。我跟你们说了，今天还没到嘛，今天还没到嘛。现在跟你讲。昨天炸鸡，今天又是肯德基。昨天中午吃的就是这个。肯德基鸡。是，你看这我们一路都是越来越是啊，我往战区去吗？烤炮弹不是卖吗？是啊，他让你捡个大铁回去，你看我们这经历过了，发光了，跑到那个树枝上，把它飘到伊朗去。哦，还飘到伊朗。刚刚我看到有一棵树放了很多落啊，把它捆上嘛，让那骆驼给它提。挺厉害。给它浇上蜂蜜。那就很享受了。哎，很享受，颜色的，我也很享受。你看那沙那个种干脆这是野生的，这是纯野生的。这就是纯野生的。圈的那个围管嘛。养老，这是沙漠长的，这东西叫什么？说树还是什么？养了很多骆驼啊，让他们看的。那些骆驼就在树底下。先拍照。做好的。好。拍照去问。豆包。因为你这个门口24小时有粮食，你可来也吃的，黑夜出来玩跑吃饱了，白天就可以睡觉了，包括夜行。累也没有。一般白天出来都是因为饿了。主持的话，你肯定说应该是8天。杨宝右边的黄土上个烂尾吧，右边沙家是吧？他们这里也有烂尾吧？没有。拉沙吧，对，就是拉沙。不讲了，他们家这个几个。
他们那个积分都卖的。为什么到这个卖肯定卖不下去？你昨天换那个中国饭店叫什么？进去了之后那个也是一对阿三开的。阿三，印度阿三。里面几个服务员，还有那些摄影啊，那些都是阿三。不是菲律宾的，菲律宾的，你搞错了。啊，对。是，这是也是野的还压的，很好看。他的那个树下谢姨娘，还是很好看的沙漠，很壮观。防水这个就是6、7方的，降低。刚刚说骆驼，好多头骆驼全部躲到那个树上。挺好看。它也不分散开。
都多了一些，它不嫌热。很多动物都是群居动物，基本上都群居的。它可以一个木头一棵树。到树荫底下凉快，你没看是都在树棵底下，刚才是在树荫底下，就那一块树荫凉快了。他这个是赖汉子。这帮中国人实际上是橄榄是那个，他这是橄榄的，他这是出橄榄的，没有橄榄树，没有橄榄的，橄榄应该是伊拉克了。但是他不是说橄榄，这是修什么？420店，工厂，叫做仓鼠基地小生产的物流，哦，旁边都是这。巴士卡，卖车的，应该都是卖车的。二手车市场写的。在找叫人找，打电话问他的，他在过他的以前2遍。现在信号丢失。说起来有点猫。
奇的植物，跟那个恐龙时代很相像。别说那个恐龙侏罗纪时代的时候，地球上这些植物都很这个像不是说是说这个人类的东西是你看那边的沙漠更荒凉，这边因为有公路有高压线，可能稍微稀疏了一点。这个是药。鲜的，什么泡？不要。就你刚才说这边是种，你看那里面全部是黄沙，黄沙稀疏了，太疏了。要么有两种原因，要么第一个是这边靠海，偶尔下个雨来浇一下，要么就是他们因为这边有高速公路，这边有高压线，他们老这边那个沙漠做的太厉害，有可能。但是针对现在给它补水的话，这个情况我觉得阿联酋政府这边他能搞得起。这是高速公路这么远，这些都住，还有下面有个水，第一关是第一关结束。因为那边咱们去看地图的话，这边离海嘛，这条公路离海不太远。离海近的话，离海近的话，它水是能过来，就偶尔一个月下上小雨，这些它就不会死。一个水啊，一个土壤，没有说。这里长的这些，它本身是干旱的。就像运了土啊，水运土过来，改造过。但是你再往前看，再往前走就不行了，往前走就是那就是那发起了。就证明了要不用2天再往还有一个就是这个公路左边还有一些是商业区，刚才看见有慢车。远一点的，看不见。不是看不见，是看他那时候他也没有这个财。
这种颜色跟那个现在这我现在草跟那个西安，你们西安有什么沙漠？山东草。关键它是一个奇迹，在沙漠里面建了一个古城。然后为什么那个时候西安有雨乡，它没高山，有高山就有雨乡。它那个太平洋是西安，它不西安出去。我这里来个年龄的高山，就像我们山沟的千里山，这边马上变两个。就是你的逻辑没问题。就是你那个云，那个云已经过了，它只要一倒。小丘陵是不是？它有千米，要千米。没有千米。像是那五龙山，五龙山有五龙山那么高，都能下来。你像澳大利亚为什么？澳大利亚它最高山是400米，把它水汽扛住。就是澳洲它整个大陆都是，它是全中东的。东南海是也是一年也下不了几场雨。它那相当于银溪的，看到这里有人。你的帽子一致，是的，像毛泽东那个带歪的，毛泽东那个带摇动的那帽子，在延安的时候那帽子。因为它这里都是山，它这个山只要能把水汽导进，这边马上就变。但是我也曾经考虑过，就是说在这边人工给它建个千米山，但是人工建千米山那成本，那天价。你这是什么？富裕工吗？反义工？愚公挖山，你见神？但是怎么说呢？也就没有千米高的，在任何一个地区，只要没有千米高山，那地方不一定肯定是山。找这个809国王谈一谈。他没那么想，没那么钱，他应该有钱的，有钱。愚公挖山，你说健身改变气候，这个如果真的实现的话，这个不亚于马斯克，非常伟大，是吧？把这个西藏，把这个喜马拉雅，是吧？把新疆沙漠变成绿洲。最近那个有个叫不许工的时候，不是要把那个喜马拉雅挖个户口嘛？挖个户口，挖户口之后，就是那个程度，印度洋时期的。不会，他是把那个气象学家研究过，那个青藏高原的就是它寒气会把成都平原把它给降了，它会把成都平原给冷却下来。他们成都平原是两个位置。你搞个大豁口，它那个冷空气就为了印度洋的暖湿气。别说还好，别说就是四大文明都是接近朋友，就是那个埃及、印度、巴比伦，还有大陆啊，都是朋友为主，但只有大陆沿海，为什么？就是因为那个青藏高原进了隆起之后，把那个高温留给印度了。把高温留给印度，然后我们大陆这边相对一个那种温带的气候，这边喜马拉雅说的是中国的新疆啊、西北啊，都不挡。要自主，他是把那边挡住了，他至少可以把这个沿海那一段留下一个富庶的地方。定位信号标识。
基站的上面大概是700米，这么那个基站管它管不多远，就在那个基站范围。但是如果你这做的事比较范围比较大的话，这个几百人在台上追你。我说手机能不能定位追踪一个人？可以啊，基站定位。基站定位，手机软件定位。手机软件一般就是指的 GPS。手机它是什么原理 ？GPS 啊。GPS。比如说，你去了迪拜，以前不知道，但是通过定位知道去了，这样做到。那个有犹太人，那个以色列的，他们那个飞宝，那个叫什么飞宝软件，他们就干这个，它一般是两点，一个是它在你上面做一些手机系统录入，会给你植入一些录入，会把你的第一个 GPS 的信号，第二个就是你手机本身那个基站信号，会通过一些东西悄悄的发出去，它发出去之后，根据两个来交叉比对。你使用手机的基站，就我手机接，我说安装软件，就能追踪一个人到哪里。可以。这跟基站没什么关系。你手机原理是，比如我给你打电话，它要通过基站的通道，所以就是基站知道你，那个基站知道你到哪里。基站。就是你这个手机这个信号卡，我告诉你手机它怎么追踪你，第一个叫211号，这些叫211。第一个就是手机，这个关于手机，关于手机大家就是关于手机也是苹果的，苹果的可能麻烦一点，但是只要钱给的够多，就是想这个年头想，如果你不想定位，就像本拉登一样，就是通过信息，就通过人在传消息。没有。私家侦探没有。私家侦探现在定位的话，成那些追债的，我就告诉你说的这定位，有人欠你钱吗？真的有你说的这个定位人，你发现是有人欠你钱，有人欠你钱的话，你这样就给前面，就是给前面别人他通过一些电信公司，他就是通过一些灰色或者不合法的路，他就就比如说你给公安给民警给他多少钱，把你开放记录，把你老婆的开放记录给他拿出来，是给这个钱要，反正你根本不涉及到公安的，比如说开广是公安，我是这个私家侦探，我想了解你的行踪。可以啊，比如说我怎么了解？私家侦探，比如说你开放记录是在公安那里，你说别说公安，你手机的是在那个电信局里，比如说那个165年或者电信的，那些私家侦探他在里面有一些关系，也就是他给别人钱了。简单一点，你一直找到你这个人。是我欠你钱了，你想找我？我已经找到你。不是，那我通过什么网能找到你？第一，想办法身份证号码跟他的手机号，还有这个 M1号这些想办法关联起来。M1是什么意思？你只需要知道，就是这个手机身份证，就通过这手机。M1什么意思？这个讲起来比较多，这个就是付费项目，这是付费项目。比如说付费给你，是吧？比如说你说我欠
说实话，那我得讲详细一点。不然的话，现在我就告诉你，他说我手机这个东西，就想办法关闭起来，其中都要花钱，都要花钱，并且这些是非法的。我告诉你，这些。第一个是公安的系统，第二个是电信局的系统，一种联通电信。第一个上车点我首先告诉你，你这么找人是非法的，然后他从这东西关闭起来之后，我就通过基站就知道你在哪个范围。我告诉你，就是我拿到消息就是一个小时，就是有人欠，当然就比如我欠你钱了，但是老不还，然后比如说有一次我突然回老家，有一次我突然回到老家，然后几个人下来帮我打电话，但是因为我后台比较硬，然后我就去拿我手机号去报关，报关之后就看一下我这个手机号最近有没有被人定位，然后因为我后台比较硬，然后就把那个到底是谁干的，把它给逮出来，这种逮出来之后一般是要调解决的，就是一般性是欠息，这种找人一般是欠钱的，我就直接告诉你，这是什么情况？最常见就是欠钱。一般就是追债的，追债的人最多。他跟公安是跟公安有什么关系？这个东西我告诉你，需要从哪里拿到消息？第一个是比如我的号，是联通的，就是要去联通那边要有一定级别的人，有一定级别的人签署之后才能拿一个信息。什么权限？有一个级别，有一定级别，但是具体是哪个级别我就不太清楚。就是他有一定级别的人签完之后，就可以拿到消息。你听说了？实际上也没有经历过我操作。就是据我的阅历，就是有人这么干过，但是进去了。然后以我的阅历，就是曾经有知道别人这么干。我知道原理，我知道这个原理是这样。第一个最主要是追债，就是有人欠你钱跑到你来找他，然后你通过一些人，他一些人有这些门道，但是反正我就告诉你，如果那人他后来很硬，他后来很硬，他的法国呢能找到你。反正如果就是欠你那人，他比如说是强力部门的，强力部门都是前面公检法的，他会来他法国呢会是谁干的？公安立案。他都是强力部门的，他是强力部门的。你说强力部门公检法？反正就是明年我就想追这个人。首先告诉你，这东西是犯法的。他就是这个计算机问题。你说犯法，就这个犯法的也没有什么很重的犯法。一般要进去几年，就进去几年。以前说怎么房子被征收，不用手机。这年头只要你用手机就会被追踪。啊，不用手机就不会被追踪。那你比如你还有一个就是天网，不用手机不开车。啊，对，开车的位置什么？天网有天网，天网就是现在大陆这些那个监控，那个监控都不不是老百姓用的东西，那不是老百姓黑客用的东西，不是老百姓用的。你花钱，别人会帮你查的。你花钱别人会帮你查，只要你付得起。人脸识别嘛，人脸识别，就是你，就比如说你在城里，比如你是顺着佛山他们逛一圈。
又跟手机没关系。那是公安的系统。没关系，那以色列那个搞伊朗以色列搞伊朗，第一个是手机，还有一个是那个交通流量的那个交通流量的那个监控。那就挺。因为那是天王队，好像怀着共产党就大陆帮他搞的，就华为上帮他搞。但是搞到那个系统，因为伊朗那边他们这个太多了，是伊朗他防到某一个环节，所以大陆帮他搞了一个环节，但是还有环节。伊朗的天网是帮他搞了一部分，但是伊朗的那个手机里面那个服务器，就是伊朗有可能某几个环节是大陆搞的，但是它没有整个体系是大陆搞的。如果是整个体系是大陆搞的，肯定是很安全的。像大陆现在把大家都管得很安全，为什么管得很大家都很和谐？好像至少你不会上街砍人吧？没有那个天网，我也没听过。对。现在到城市了，我们进城了，快到了。一般进城快进城，以我的经验，我们应该要大概要到。经常吃了玩要钱的，要时间的。你说烟厂会不会追踪？当年那个本来跑到那个巴基斯坦一个乡下躲起来，然后他躲的地方离那个镇上还有几十公里，然后就有事他跟别人约定，好像是比如说1月1号那一天，你把外面有什么消息传回来，然后有什么消息我有什么指令，你往外传，这样都被人找到了。大家可以醒一下哈，我们已经到拉斯海马接近市中心了哈。大家其实可以看出来，迪拜、阿布扎比和拉斯海马的一个城市非常大的一个区别哈。其实从我们的左手边啊这边看出去，这一块的话是有些沙丘的，这个是胡兰造的沙丘哈。它的外面其实就是海洋哈，外面就是阿拉伯海。这个拉斯海马是几个酋长国当中哈，相对来说比较靠近霍尔木兹海峡的地方哈，只是相对来说哈，还要再往前去走到阿曼的一块飞地哈，那一块就是真正的霍尔木兹海峡，它是离这个霍尔木兹海峡比较近的一个区域。我记得好像是今年3月份吧，那个时候啊。以色列那个伊朗是明确有说要轰炸这个拉斯海马的一个这个建筑啊，各方面都要去轰炸的。他还建议说拉斯海马的人都搬走啊，赶紧跑出去，就恐吓他们哈。那正好呢，在他说的那一天哈，我来到来到拉斯海马这边住一晚酒店哈，然后第二天早上起来的时候听到那个天上啊砰砰砰啊，闹钟没有把我叫醒我的是伊朗的导弹哈，就真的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会儿跟大家聊这个问题的时候，大家会觉得还会有点恐慌哈。在最开始的时候，确实第一天、第二天的时候比较恐慌，到后面就已经习惯了哈。刚开始呢，你会觉得这个航空警报呢，就是对你生命的一个警报哈，一个安全的一个警报。到后面之后呢，过了3天之后，你就会觉得完全不是哈。这个航空警报分明就是你拍视频的序章，跟那个上课铃一样。这铃一拉响，好，赶紧去拍视频，导弹来了。刚开始是赶紧往屋里躲啊，后面是听到这个警报的声音，就赶紧往外跑去拍照哈，去拍录视频去了啊。就真的是这样子。可以看到这个霍尔木兹海峡啊，不是霍尔木兹海峡，这个是阿拉伯海啊，阿拉伯海。对，它就是这样一个状况。刚开始你确实很焦虑、很害怕，到后面你真的，它那个警报声音就是要告诉你躲在屋内不要出去。但那个时候我们已经反过来了，没有警报不出去哈，警报一来都跑出去拍照录视频去了，因为确实没有见过这个战争哈。
那大家可以看出来哈，在这个地方并没有迪拜和阿布扎比有钱，对不对？因为它几乎没有什么石油资源啊，几乎没有石油资源。这个国家也是整个7个酋长国里面哈山最多的一个国家，纳斯海马哈。那山其实从右手边哈可以看出去，能够看到隐隐约看到一些海边的山哈。这山的话是光秃秃的，它是没有植被的，也是一种特别的一个风景啊。这边山最高有多高？那么高。这边有个最高山啊，贾巴尔高山，最高这个可以降到这个0度以下哈，1000多米，哎，1848哈。然后这个山呢，在去年还是前年哈，有一次下过一次雪哈，比较难得。纳斯海马的这个城市哈，也是没有什么太多的高楼大厦的哈，基本都是低矮的城区。但是哈，这个地方有一个特别，就是在2027年这个地方即将哈迎来他们的第一个赌场。